政府砸了1.5亿，拿到的补助，九把刀就是最肥的一支，最后票房4600多万，他们完全向民进党跪舔，连带的靠裙带关系，艺术创作有时候很难讲。可是你凭什么拿那么多钱？他不是第一个，也不是最后一个。Ladies and gentlemen, welcome the host. 政府补助1.5亿啊，占整个补助额58%，就票房产只有4693万。叫功夫这几年呢，文化部所补助的东西，文策院我的骂吉4个鬼亏800多万，大团圆亏800多万，欧马高杂狗喝997万，我的天堂城市1169万，山中生的1400万，哈马克老板。看这标题就不会红1782万，这太惨了吧！就是当时九把刀所拿到的功夫或文化部1.5亿补助啊，公认是大烂片，因为为什么它有台湾价值？好，再来票房只有4693万，惨赔收场。呱吉、姚文智等绿油油均达到补助哦，大半年大成功，而且绿油油不止这一家，绿油油超好赚啊，洗脑烂片都能拿到补助。一日攻击资本额85万，拿破亿，功夫破亿，惨亏1.5亿。我要狗的眼太粗了，自主消音太粗了，补助70万。想当年我也是刀粉啊，继前瓜粉之后，我也是前刀迷啊。功夫小说我有看，我还有买。我当年有收九把刀的杀手系列、猎命师系列、都市恐怖病系列。我个人其实蛮喜欢猎命师，可是猎命师那个九把刀的缺点就是它设定一直铺，然后梗收不回来，最后有点烂尾。那种每一部各有特色，有的高有的低，所以。功夫这一部上映电影，其实我当时是蛮惊讶的，因为对我来说，功夫是一部年轻时候的东西。预告的时候，因为我常去西门町逛街，原本在那个西门町6号出口，那个立体的看板广告做得很大，我当时是真的有考虑电影院捧场的。虽然我对九把刀的后来政治立场跟吃政治红利这件事我是很感冒的，但是想说这是我小时候喜欢的一部作品嘛，那拍成电影呢，我就艺术归艺术，政治归政治嘛。那后来就是因为比较忙，我就没看，没有进去看。那下一次我注意到他的时候，就已经不评一大片。大家不知道在演什么，尤其是或者说是不理解九把刀的人就算了，骂最凶就是跟我们一样，20几年前看过原作小说，而且是真的喜欢原作小说的刀粉，进电影院看失望，乱改。有一些作品是他原作写得好，然后我们说什么惨遭真人化，拍成电影之后，可能那个导演啊、编剧啊乱砍剧情、乱改剧情，弄得原作者很不爽，漫画的粉丝也很不爽。这个不是哦，功夫这一部作品电影版是九把刀亲手主导拍摄、剪辑、导演，所以我们不能够说是别人把他的电影版给毁了，就是他，就是原作者。你原作者乱改自己的作品，你到底在想什么？后来好像看到他有发一篇文解释啊，但是那个解释我就觉得我不知道我自己作为前粉丝，我是不买单的。我觉得你身为一个作者，你对你的作品不负责任。我不管你今天用什么理由，不是说完全不能改，为了迎合现代的潮流，你可以改，但是你不能这样子很不负责任的乱改。我是没去看，但是我后来在网络上看了一些真正的小说迷去看了电影的分析，跟小说内文的比对。那我看了我也很傻眼，哈，电影版砍掉这些东西哦，这个剧情也不讲清楚，那这个剧情谁看得懂啊？你不是看过小说的人，你进电影院看，你会一头雾水。为什么这部电影是这样收？如果你是看过小说的人，你进电影院看，要么是一头雾水，要么就是一肚子大便。所以说，怎么会这样改？所以我说，为什么前阵子一面倒的负评，很多不是那些接受不了九把刀颠簸的，很多都是当年的刀粉、原作小说的爱好者，他们是吃九把刀颠簸的，但就是因为喜欢九把刀当年的小说作品，他们进电影院看才大失所望。那我就觉得，哇！Holy 嘎仔，我没有买票进去看，浪费钱又浪费我2个小时时间。遇到这件事情，九把刀不是第一个，也不是最后一个。我觉得其他人，我觉得就算了，可能就真的是拍的不好。艺术作品这种东西就是见仁见智嘛，当然很主观嘛。其他作品，我觉得我可能不会太苛责甚至有些作品可能是叫好不叫座，就它其实是好看的，可是可能大众比较没那么流行。我觉得政府该补助这些艺术创作就补助，要去想要做赚赔这件事情。毕竟我们不是用一种商业盈利的角度去给他补助的，我们是鼓励艺术创作。但九把刀不是。
或是其他我们等一下看到那些绿油油拿补助吗标案的，他们不是，他们完全就是过去几年向政治靠拢，向民进党跪舔，吃政治红利。那吃了政治红利之后呢，连带的靠这个裙带关系拿到了补助，拿到了标案，有的拿几百万，有的拿几千万，有的拿上亿。九把刀就是最肥的一支，政府砸了1.5亿，结果最后票房才多少？4600多万，4600多万。我不是说亏钱就一定是错，艺术创作有时候很难讲，可是你凭什么拿那么多钱？凭什么？当然，我们知道九把刀有名，可是我们扪心自问，在整个电影创作圈内，跟九把刀同等甚至更高的名气的知名导演，难道都没人了吗？那请问我们给他多少补助，鼓励他的艺术创作，这才是回馈台湾的一个方式吧？而是他靠着关系拿了这么高的预算，那都是我们的纳税钱，都是我们的血汗钱。各位，你们今年缴税缴多少钱啊？缴税缴的心不心痛啊？你们知道你的税金都花到哪里上去了吗？当当，花给九把刀的功夫了，一个连原作小说粉丝都不买单的功夫大烂片。蔡阿嘎也是啦，呱吉也是啦，他们都是吃政治红利、喝政治奶水长大的，长成这一副肥滋滋、脑满肠肥的样子。哭说我拿不够，说你们总可以批评我，而且爱台湾呢，你怎么可以批评台湾？我不是批评你，不是批评台湾呢，雕出的作品，你敢对去台湾？因为我不是刀粉，有从没有看过九把刀的小说，但是九把刀当年有一部电影很红，现在我们追的女孩是大家最红的一部。那一部为什么赢？真切写实。九把刀应该是因为我们上10年，但是我们看还是有一些感觉，是有些东西还没有变化。对，他用的很多梗跟我们是一样，只是梗稍老一点，对，但不到老到接受不了。大学的时候是我们中学、小学的时候，对，当然，所以我还看得懂。但是到8年级、9年级，像他们00后根本就看不懂。但是你知道这个事情，就是说为什么他那时候会赚钱？你为什么后面拍这些都失败？因为你觉得你有靠山啊，一条掰，你没有想过说你要赔钱会赚钱啊？那么为什么你们绿油有干啥都补助啊？什么都政府兜底啊？他4693万票房什么意思？票房一半是他的耶，4693万票房，说他产赔收场那些花出去每一毛是他的，他还倒赚2300多万，每个人还多付1块钱给他。你看大家赌不赌蓝啊？他这个亏真的是亏吗？执行单位是谁啊？是不是他自己的公司啊？是不是他自己的刀友会啊？如果是的话，那算亏吗？他们都有领到该领的酬劳啊。他们其实没有亏，导演有没有薪水？演员有没有薪水？有啊，就导演没薪水好了。那请问他承包 project 补助进来，他们怎么花掉？对啊，自己花掉。对啊，他们不会亏，这亏的都是我们的纳税钱吸收啊。所以为什么文化才这么好赚？难得梨园讲人话，嘴巴硬得很啊，很喜欢搞政治。这个梨园被询的时候，为了投资九把刀电影功夫产赔，向所有关心台湾影视纳税人道歉，承认中广集团英语媒体台湾 Plus 的确是一个灾难，也算难得啦。我觉得难得听到民进党的官，而且梨园真的很绿，就代表说这件事情真的包不住啊。他们的预算多追踪是有11万，好，你看影片点阅数300、500、2400、800、4300、11000，你说这个是我们政府投了大笔的预算，是一个经营好几年的媒体频道，而且背后是有高额的政府预算在支撑的，做出的绩效是这个样子。如果今天你是一个 YouTuber， 你要经营一个媒体频道，你花了这么多年，不知道花了几千万，最后做出的频道是这个成绩，一年花10亿，我的天哪，做这样的成绩，连这么绿的梨园，连他都知道这件事情没办法狡辩。110年的117年，相当于7年哦。我刚才说1年10亿，对不对？对7年应该是70亿。各位，你太小看民进党了。98亿，一个电视台一年成本大概6到7亿啊，98亿啊！而且台湾 Plus 啊，比如说17万多高薪聘请新任总编辑，他却可以在美国远距离工作3个月，真的是超爽，真是太夸张了。政府当有钱爸爸，直接开金手指无上限金钱了，看真的好扯，一年是将近13亿。有些电视台如果节省一点，可以两个电视台。对，重点是你做出那样的成果，线上直播5个人，1.6万次，6000次，左手领1.5亿补助，右手挺大罢免，这更可恶。对，当时那个九把刀跳出来挺大罢免，没有人就是黑人问号，大哥你谁啊？这件事干你屁事啊？因为像这里面几个都是很夸张的事情。呱吉本人说他没有拿这600万，但凡是说他拿600万的都是造谣，你我都是造谣。那我就觉得不对啊，这件事情当初是有上过新闻的，而且有一次馆长
在批评说这些绿油油拿政府标案。呱吉那时候跳出来说：“馆长啊，要不要我教你怎么写计划书啊？”当时呱吉就要跟政府拿补助，因为呱吉是计划达人。对，这里他是计划书补助达人，可是怎么是到后来直接改口说？无，我无提600万哦。你讲我有提，你拢是讲白贼，你讲是造谣，都是中共同路人哦。那我就觉得，奇怪，到底怎么回事？我因为这件事情，我跟呱吉有杠起来，呱吉就一直反呛我，他说。我现在很多事不能讲，因为他说要等到他拿这个拍这个什么《环宇龙虎豹》要等到这个《浪人记》播出之后，我才能解禁，我才能讲。然后我就说，你不要到时候说不是标案是补助哦。然后他就认了，说你黄兄，你明明知道这就不是标案是补助，不是标案是补助，那更惨。标案至少你还要多个厂商竞标，然后你还要交，然后还要验收工程款。那个你知道公家单位验收款很麻烦的，做政府案子验收款，如果你不是有后山关系的话，其实是蛮麻烦的。补助不是补助就是补助你啊，我不是帮你政府做事哦，是你做你的事，我政府帮你出钱哦。那我说呱吉，你这不是自打嘴巴吗？这样不是更惨吗？他就不讲话了，他就说，总之你之后就知道了，然后就那边神神秘秘的一不讲。然后后来又过了几个月就是那个浪人季也举办了据说在现场播了就是他跟几个朋友出国几个大叔吃喝玩乐，拍成一个纪录片叫《环宇龙虎豹》。浪人季播完之后，那很多人就在敲碗说：“你说好这个东西不是要公开的吗？你总不能浪人季这个现场播一播这件事情就传过水无痕了嘛？”他就说了，我要翻开我的陷阱卡。其实呢，这个600万补助我当时有拿到，但我没有去领，因为我后来我自己找到金主了，所以我后来就跟政府说我不领，我没有拿这600万，所以从头到尾600万就没有进我瓜某人的口袋，你们都是造谣啊！我说瓜先生不太对，我就去查了新闻，把他什么时候说要拍这个片子，什么时候拿到这个补助，什么时候出来教馆长写企划书，引起社会舆论猛烈批评。这呱吉600万600集，呱吉因为这件事情被骂了很久很久的时间，这个状态大概持续了至少1-2年时间有啦，所以呱吉超级在意这件事情。他是被骂了1-2年之后，知道他可能他这脸皮真的薄，他真的被2年骂的超级不爽，他就想尽办法，可能真的他也厉害，他找到了金主筹到这600万，所以呢，他就跟政府说：“老子不屑领啊！”对啊，我之前有写企划来，我之前有拿到你们这个说要补助我，但是呢，我现在就不请款啦。所以你说呱吉他没有拿这600万，好，结果我帮他澄清，最后没有拿这600万。但是他是因为自己很清高，就觉得说我不屑拿政府的钱，不需要。如果你觉得不需要，你一开始就不用申请吧。你是申请了补助，然后被骂了2年，你自己脸受不了了，然后自己去筹钱去借钱，然后拿到钱之后再转头故作潇洒，我不需要这600万，我是真男人，不需要600万，你们等着看。我呱吉需要这600万吗？最大的原因还是吃相太难看，而且是演都不带演，插都不太插嘴巴。其实流氓高找个后，那时候还收到首映会，当时我还有去，还是亏损。更好笑，流氓高15号他妈的剧情就乱写一通，里面一大堆左派跟共产党分子被他们拍成台独，这些左派分子跟共产党分子来台湾干嘛？当年这些都是左统对呀，是统派哦，左派基本上就是统派，所以他们的统是红统的那种统，是他们是红统不然他们为什么是社会分子？然后他们把它拍的台独一样，就是乱改。你们干脆去补助慰安妇电影还比较实际。你看慰安妇电影都要自筹经费，你这种流麻沟15号，这充满着偏激意识形态，甚至扭曲历史事实的作品，你补助那么多钱，然后又亏损，这个我们就看不下去啊。他们当时讲了一个微笑着面对死亡。讲了一副从容大义，因为爱台湾呐，就笑死人。为什么他们可以微笑着面对死亡？因为当时的国际共运，年轻人们趋之若鹜，为了共产主义而献身。他们当年是为了共产主义献身，所以你真的会吐血啊！哇，颠倒是不是到这种程度？其实像这种躲在意识形态之下的，包含这些无实，就是白色恐怖对，无实也是，对。要不是郑丽文主席去把那一锅给踹破，谁知道那里面还有多少藏污纳垢？真的很可笑了。看到有一些人在批评说黄仁修怎么可以去批评人家小孩子？今天如果是别人家的一个小孩子都没有抛头露面，突然就把这个小孩子抓出来，指着他鼻子骂，你看谁要卖啊？那真的是黄世修这个不是人啊，人品卑劣低下怎么会去骂一个小孩子？但叉嘎不是哦，请注意，
蔡阿嘎不是哦。我说我作为一个民众，我走到机捷，每根柱子上全部都贴满蔡阿嘎他小孩的照片，是蔡阿嘎先把自己的小孩给商品化，他在消费他的小孩，然后他把他家的商品贴满了公共场所，不花他1毛钱。广告预算需要多少？790万以上，免费送给蔡阿嘎，帮他小孩子庆生，花的是我们纳税的钱，花了790万，帮他家的小孩庆生。一个一般民众走进机场捷运，看到的就是被这些小孩子的照片直接打到脸上来强暴。我不能嫌一下说这个商品不好看哦，是你今天先把你自己的小孩商品化，他就已经不是一个小孩子了。它是你推出来的商品，它是你赚钱的工具。那我今天作为一个一般民众，不想要看到这些东西，但是你强迫把这些东西塞到我眼前看，我就说一句，真的不好看。这样有错吗？大家不要相怨的啦。我看到有一些网友在说什么叉嘎再怎么不对，你也不可以去批评人家小孩子。黄世修嘛，谁嘎拜啊？对不对？黄世修嘛，不好看啊。黄世修不是靠脸吃饭，你今天可以讲我不好看，讲我丑都可以啊，我也是公众人物出来抛头露面嘛，我也不怕你讲嘛，你越讲越证明我真的不是靠脸吃饭，我是靠头脑吃饭，你越讲我最爽。但叉嘎是他就是把他的小孩子当作生钱的工具，然后强迫大家买单，政治不正确，对黄世修敢讲这种政治不正确的话，帮大家讲真心话啦。所以上下面那些留言其实是在说，哇，黄世修超敢的，黄世修竟然讲出真心话，哇，严厉斥责啊，不可以讲实话的啊，这代表什么？代表大家其实都认同他家小孩不好看，但是因为政治正确，所以平常不能够讲别人家小孩不好看，只能藏在心里。今天有个黄世修北吧给，黄世修把这件事情讲出来了。黄世修嘛，谁干不好看啊？黄世修不会把自己这个赛博正太的脸贴满了机场捷运的柱子嘛？我有自知之明嘛。另外一个对比，一个有名的 YouTuber 叫浩浩，浩浩结婚了。也有小孩子，邓福如，有人就去访问他说：“你为什么这么多年好像都没有看过你家小孩的？你不要看浩浩平常很搞笑不正经，浩浩在这个部分是非常非常道德标准很高的人。他就说，我觉得给小孩子选择的权利，他满18岁之后，他想要自己做什么就去做。那我自己呢，就是公私分开，公归公，私归私。自己在 YouTube 上的创作搞笑影片，我就是。”不会，我家的家人，他甚至连他的太太，少数几片合作，他不会整天消费他太太，因为他太太本身也是歌手，那他就偶尔 fit 一下而已，他不会直接把他老婆拿来做消费，他不会这样子做，所以我们可以看出高下立见，浩浩跟蔡阿嘎。都是知名的大伟 YouTuber， 但我觉得在这件事上，两个人在处理事情的态度，真的就是高下立见。有些人，有些父母就喜欢自己的小孩，比如说像历史哥很喜欢他们家2个小孩子嘛，偶尔也会出镜一下。可是我们不会把自己的小孩子到处去当做商品去消费啊。历史哥不会干这种事情，浩浩也不干这种事情。我觉得，但凡是一个想要真的保护自己的小孩的父母，都不会干这种事情。你今天把自己小孩拿出来跟我说，我们要不要保护这个小孩子？你把自己的小孩拿出来，你就没有在保护他，你就父母失格了啦。连他太太也是一起共犯。当大家在思考问题的时候，不可以这么的片面，开玩笑要有度量。大家了解到小孩的外表是不能批评，严厉谴责，严厉谴责，严厉谴责。对不起，我告诉你，我真的是也是牺牲自己做功德啊。话怎么说呢？因为我发现到一件很微妙的事情，就是如果不是这样一讲，我政治不正确的话，历史哥还剪成一个精华，然后10几万观看，对不对？过出圈了，绿营看到了，绿营狂批。如果不是这样子加起来应该有几10万、上百万流量了吧？我真的发现很多人在我这一次讲之前，不知道2020的那一次机捷事件，蔡阿嘎是没有出钱的。真的，很多人当时只记得蔡阿嘎晒小孩很碍眼，但是很多人不知道。蔡阿嘎用的是我们的纳税钱790万，他1毛钱没有付。就看很多留言跟那时候直播当下，我自己也有点意外。原来你们不知道蔡阿嘎没付钱哦。那我还真的觉得我有一些社会贡献啊。要不是我牺牲自己被绿营骂，你们这几10万人还真的不知道蔡阿嘎1毛钱没出，他用的是我们的790万纳税血汗钱。这个事情其实我蛮意外，这事情传得这么远，而且证明说本节目向来青鸟是紧盯收看。其实蔡阿嘎的事情刚好跟这个文化部的事情创在一起。民进党长期以来只要是新潮流执政，郑文灿新潮流，
陈局救安基金拿去唱歌，这些人整天拿钱砸自己人，爽爆。因为他们在地方执政或者在中央执政都一样，他们如果是新潮流执政，都会出现一个状况。你以为最大部是民政局，民政局通常是要管最多事，因为民政局管一大堆什么宗教司啊，什么实际上都他管，但是不一样。民进党、新潮流只要执政，经常门预算没办法管。资本门预算才是大头，对不对？经常门就说我发钱就发掉了，不一定要支付薪资啊、开销这些。资本门预算一定是文化局最大。陈局在高雄就这样玩，钱多的没地方放。你以为鸟巢开唱都不用钱？哎，对，还真不用钱，送钱给五月天，叫他们来唱歌，非常讽刺啊！第一个就是说，永远就是这些人在吃；第二个，浪费预算到这种程度；第三个，你还要扭曲内容事实。但凡讲出一点好的，但凡不会是这个样子，非常嚣张啊！